男人只是没有遵守生育规定，就被关押到地下1000米的监狱当中。不等他熟悉周边环境，一个金属设备突然怼了过来。由于是第一次经历这种事，疼的男人差点原地升天，伴随哭哧一声，一枚炸弹就这样射进了他的肚子里。而如此恐怖的刑罚，也仅是对付犯人的冰山一角。在未来，全世界都遭受到了核能污染，地球环境被破坏，生存资源急剧减少，人类生存遭到了巨大威胁。为了合理控制人口，政府规定每个家庭只能生育一次，不管孩子有没有生下来，只有这一次机会。一旦发现有人2次备孕，就会被抓进地下监狱囚禁终生。一场意外事故导致前特种兵约翰和妻子凯伦失去了他们的孩子。不久后，凯伦再次怀孕，但在通过一处安检站时，被士兵发现了这个秘密。为了保护妻子离开，约翰与看守士兵发生了混战，可最终还是难逃被抓捕的命运。数罪并罚之下，约翰被判处31年刑期。历时2个半月，押送车来到一片荒漠当中，荒漠中心有着一个近1000米深的大坑，最底下便是号称世界上最森严的监狱。被送入这里的犯人面临的第一个惩罚就是给体内植入遥控炸弹，遇到不听话的刺儿头，其下场也是相当惨烈。整座监狱共有33层，不仅戒备森严，而且还安置了中子炮。如果有犯人想要逃跑，首先要考虑的是能不能承受住这一下。监狱每层都住满了犯人，24小时有机器人进行巡视。约翰被安排在比较靠下的楼层，除了他和狱友小帅，牢房中还住着另外3个人，分别是长相猥琐的光头、眼睛瞪得像铜铃的二黑，以及喜爱发明的眼镜。到了晚上休息时，二黑特意提醒2人不要做梦。约翰听得一头雾水，不做梦，这玩意儿是能人为控制的吗？刚睡着不久，约翰便梦到了妻子，2人你侬我侬，好不快活。但他不知道的是，监狱长通过设备扫描，早已把他的梦境看得一清二楚，并且还相中了凯伦。下一秒，约翰突然感到腹部一阵剧痛，显然这一切都是监狱长搞的鬼。白天时，犯人们还要劳动改造。约翰看到小帅被一个187的大个子欺负，二话不说上去就干。因为发生了肢体冲突，3人被关进了激光牢房。牢房的面积非常小，只能站着接受惩罚，一旦体力不支便会被激光灼伤。眼瞅着小帅就要坚持不住，约翰主动揽下了所有罪责。随后他被带到监狱长办公室，在这里约翰见到了二黑，得知对方是因为脾气好才被监狱长选中成了服务员。但让约翰难以置信的是，他的妻子竟然也被抓进了监狱。监狱长表面温文尔雅，实则是一个心狠手辣之辈。他毫不犹豫地对夫妻俩动用了酷刑，目的就是给约翰长长记性，让他知道谁才是监狱的老大。遭受几次惩罚之后，约翰终于老实了不少。他本不想惹是生非，187却非要主动作死，2人在监狱中爆发了一场大战。奇怪的是，监狱长并未阻止他们，而是默默关注着这场打斗。约翰和187一路打到引桥上，双方你来我往，难分胜负。战斗至白热化阶段，监狱长突然下令收起引桥，187由于体力耗尽，险些跌落下去。这时监狱长再度发话，直接判187死刑。约翰却没有遵守命令，反而把187救了上来。见有人胆敢忤逆自己，监狱长恼羞成怒，动用了中子炮。约翰虽然捡回一命，但也被列入黑名单当中。事后约翰被带入一个房间，等待他的将是监狱中最残忍的刑罚。受刑者会被绑在大风车上面，连续进行360度无规则旋转运动，直到把受刑者的脑浆摇匀为止。3天过后，约翰人都傻了。监狱长之所以没有下杀手，便是想要利用他的命来胁迫凯伦同意当自己的伴侣。凯伦不忍看到丈夫遭受虐待，最终答应了这个要求。当约翰被送回牢房时，狱友们全都惊呆了。3天前还非常精神的小伙，如今却变成了一个痴呆。他的精神已经崩溃了，只是身体还不知道而已。光头不信二黑所言，拿来火柴炙烤约翰的手掌，发现对方果真没有一点反应。约翰彻底变成了废人，连最基本的吃喝拉撒都需要有人来照顾。转眼来到4个月后，在被监狱长霸占的这段时间里，凯伦的生活过得还算不错，对方并未对他做过出格的事。凯伦原本以为监狱长有啥大病，后来才得知对方竟然是个改造人，一到半夜就浑身插满管子，补充所谓的氨基酸营养素。而这一切都是蒙泰公司的杰作，用科技代替食物和燃料，不会对地球造成污染。当改造人占多数时，饥饿也就不会再出现了。监狱长从小便生活在监狱中，与其说是相中凯伦，不如说是看上了他腹中的胎儿。等孩子一出生，监狱长便会把他改造成自己的继承人。
为了孩子与丈夫，凯伦不得不想办法与其周旋。利用两人独处机会，凯伦用酒把监狱长灌醉，然后来到中央控制室，打开梦境扫描仪救丈夫。梦境中，约翰是个被困在深坑里的孩子。凯伦千呼万唤，总算在监狱长醒来前成功唤醒了丈夫的意识。得知自己已经迷糊了4个月，妻子还被别人霸占了后，约翰差点又被气死过去。看来必须加快越狱进程了。他的遭遇狱友都有目共睹，所以纷纷加入计划当中。想要越狱，就要先搞清楚监狱的建造结构。二黑为监狱长服务了几10年，深得对方信任。一次打扫卫生的时候，他偷偷将约翰已经苏醒和越狱的计划告诉了凯伦。凯伦非常高兴，随后与二黑里应外合，偷走了控制台的科技水晶。眼镜利用激光灯折射原理得到了监狱完整结构图。一番仔细观察，几人决定从热气管道逃走。那么该如何炸开管道呢？关键时刻，眼镜又有了新发现。他拆解了约翰拿回的遥控炸弹，发现里面装有强磁装置。既然有磁性，便能用这个方法找到藏在他们体内炸弹的位置。虽然过程很艰难，但几人还是咬牙取出了炸弹。在去劳改的时候，约翰把炸弹放在管道上，接着故意与狱友发生冲突，监测到有人搞事，控制台立即开启惩罚模式。连锁反应下，遥控炸弹发生爆炸，炸开了管道。约翰带头冲向里面，但被监狱长启动的管道热气拦住去路。惜命的光头还想投降，结果刚一露头就被子弹打成了筛子。危急关头，约翰挺身而出，与抓捕狱警展开搏斗。没想到这些家伙居然也是改造人。约翰暴力干飞一名狱警，就地取材，带上机械义肢，一顿哒哒哒，带着狱友杀出了包围圈。3人一路杀到中央控制室，可惜还是晚了一步。二黑已经被监狱长杀害，而凯伦也被他送去了分娩室。根据生育规定，孩子一旦出生，孕妇就会被立即处死。约翰本想劫持监狱长当人质，却发现对方因为玩忽职守，早已被中央系统抹去了权限。下一秒，中子炮瞄向几人，一炮就将监狱长炸了个稀巴烂。危在旦夕之际，眼镜灵光一现，想起监狱是由系统控制，随即编写出了一个病毒代码，黑入了中央控制系统。可就在快要成功的时候，几人突然遭到狱警袭击。约翰反杀了这波敌人，可惜眼镜无法活着出去了。弥留之际，眼镜按下回车键，控制系统瞬间瘫痪，整座监狱也乱成了一团。犯人们跑的跑，逃的逃，约翰则趁乱救出妻子，随后和小帅驱车逃出了监狱。但是危险还没有结束，凯伦分娩在即，3人在边境线附近停了下来。他们找到一栋木屋落脚，小帅懂事的关上门去外面放风，谁知控制系统竟在这时恢复，远程操控卡车撞向3人。小帅躲闪不及，当场毙命。约翰则抱着妻子边躲边逃，而后看准时机对着卡车疯狂输出，结果忽略了自己的站位，导致卡车径直撞向木屋发生爆炸。万幸凯伦福大命大，不仅提前逃离了木屋，还安全生下了孩子。约翰欣喜不已，只是在这如地狱般的未来世界，一家3口又该怎样逃脱抓捕，幸福且平安地生活下去呢？《天狱飞龙》上映于1992年，是一部32年前上映的科幻影片。尽管特效技术与今天相比有所落后，但是片中的主题思想依旧很能打，启发了人们对未来的想象，推动了科幻领域的发展创新，提供了对现实世界的深刻反思。30多年前的科幻影片就像是一笔宝贵财富，不仅在技术上有所创新，而且在文化与艺术上也有着不可磨灭的贡献。随着时间推移，这些影片的价值和影响力还在持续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讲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